哦，他睡了。妈妈求的就是这一刻，你知道？美好的周末，开酒了。嗨，大家早安。今天呢，就是要带大家来看我们周末的行程。然后我们现在周末的第一个行程呢，要去桃园亲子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主角本人。对，他出门前拿了一个蛙镜，我不知道他在干嘛。怎么？他可能想去游泳吧。然后，但是我们去的地方没有泳池哦。等会带大家看桃园亲子馆会长什么样子。等见。趁现在在吃早餐，顺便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这间亲子馆，就是我们现在在的是桃园亲子馆。桃园亲子馆就是在三民路上面，然后这边我觉得蛮好的。这边就是虽然现在已经说防疫趋缓了，大人进入都要戴口罩，然后小朋友进入前要先洗手，然后大家都规定要穿袜子，对，然后水跟置物的都是在外面。然后今天吃早餐，我找他一下，因为我昨天在影控进来，就是他因为是实名制，所以要看证件。然后我们都是在网络上预约，他就是分两个时段，一个是早上9点到12点，然后一个是好像下午2点到下午5点这样子。对，就是两个时段，然后其实可以让小孩彻底放电，我觉得很足够。然后我朋友他们是台北的，然后他们说台北的亲子馆，我儿子出现了，这边不来。他们说台北亲子馆就是只能90分钟，我觉得有点短，而且等等带大家看里面真的超大，然后设备超多，就是它有控管人数嘛，然后不会很挤，所以就是我觉得就是每个小孩都有一个很大的区域可以玩，就很好。而且我上一半来跟这一半来，设施又有改变，就是它就是一直不停的在更新，我就觉得真的很用心在经营，很薄哎，而且是免费。要妈妈要找的是蓝色，你要找绿色。我怕打扰到别人，然后我先到这边。好，那就在吃早餐，等再带大家看里面。好，拜拜。第一个区域是画画区，然后接下来是大肌肉区。大肌肉区有像这样子的，就是可以让小朋友玩。然后这一区是2到6岁，所以比较适合年就行动能力比较好的大朋友。有跳跳马、大积木，你看大家在玩。宝宝区就是如果再小一点的小朋友的话，可以在那个区域，然后还有衣服啊，小厨房区域还蛮棒哦。它这里有个废雪椅耶，好贴心哦。如果小孩想睡，可以在这耶，超赞。然后这一区是故事区，然后这边就是有沙发，然后可以讲故事，很大。刚刚有一个妈妈在休息，这里确实很舒服。这边很棒很棒，是因为它这种教具超多。这现在是被借走了，所以你看它的就原始长怎样，就方便教小朋友收纳。我觉得等他猫长大之后，我也会想要这样子，或者贴一些照片啊，跟他讲说哦，这东西就是收这里啊，然后原本的位置是长怎样，觉得很棒。然后因为现在就是太多人，所以玩具柜都是空的。然后有轨道机。然后现在都被借走，我儿子与我老公，困住一只猛兽，这只猛兽，他手上就是那只画笔，死都不拿下来。然后他刚刚把那只画笔打开，所以他的，对，他嘴巴上面现在有蓝蓝的痕迹。然后这边还有水果区、角色扮演区，然后哇，这边还可以扮演什么？扮演小农夫、小厨师的衣服啊，然后还有一般的围兜这样子。然后哦，这里有解释是什么？围兜，还有袖套，然后还有雨鞋。当农夫其实真的很辛苦哦，所以扮演区有这些。这跟我上次来不一样，上次来它不是这些，然后哇，还有这个，还萝卜，然后
你认识这些。哦，这是种进去耶，等于说如果你想要种的话，这样种，这样种。哎，超可爱耶，哇，他们好巧思哦。苹果树有这个，然后它背后有这个粘着，这样就这样粘上去，就种了一颗，或是拔下来，这真的太可爱了。我觉得这真的，他们真的是超用心的。哦，嘿，还是你哦，啊，好好玩哦！天哪，连妈妈我都忍不住沉醉在这个世界，真是太可爱了。这个我之前想买，然后都缺货。你看，这个有对应的钥匙。已经会算数，或是已经认知到很多物品的小朋友，牛奶粉，然后可以买哦。我老板，老板，我要买一罐牛奶，然后就一罐牛奶卖多少钱？小朋友就可以享受当老板的。然后另外一边有是鱼仔店，不过鱼仔店老板现在把东西都收起来，然后来寻找一下我儿子。我儿子在哪？嗨，爸爸，昨天半夜3点起来，5点。看莫台睡，你有什么感想？我看到了天堂。对，就是父母都是燃烧生命的陪伴孩子，没错。哇，他们爸想要接近小朋友，可是他最近接近小朋友都会先打人家脸，我觉得有点困扰。还有很多地方可以玩呢，对不对？奔跑的汤包，汤包进入了小厨房的世界。虽然他每次玩小厨房都只会敲敲打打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小厨房很实用，就是可以耗掉小朋友超多时间的，还会很专注在这个世界里，超可爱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第二趴，我们来到就是这次上课的小铁锅，他们的特色就是有绝命沙琪，然后他们其实有儿童餐。不过因为汤包现在已经尽量跟着我们，不一定要挑有儿童餐的地方，但是有一个儿童游戏区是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对吧？因为他吃饱他就想下去玩。我们来看看现在如果在等饭前汤包会干嘛。我觉得全世界的小孩应该都差不多，就是等饭前都在玩餐具，因为隔壁桌现在有个跟汤包差不多年纪的也是在玩餐具，然后把餐具一直往下丢啊，然后把汤匙弄进去啊，这样子，然后假装在吃饭这样。这家有个特色，它有那个花椰米饭，花椰米吃起来还是白饭最好吃。放的东西果然是最赞。在等餐期间，然后看到妈妈社团里面在分享，就是凯利哥的好像大女儿生病，好像影片我真的只能看完一半我就爆了。那哇，这当妈妈之后真的没有办法哎，就是。哇，然后讲了好像就要哭，好就先讲，反正就是健康平安就是最重要。好，我儿子现在无法感受到妈妈的情绪，他现在都落在自己的世界，等着吃饭。来看一下，很好，就是健康平安就这样，有点皮就好。今天的上午行程应该就是这样，就是我们通常早上会去那个桃园亲子馆，然后去完亲子馆之后，然后在小铁锅吃饭，然后通常这样子汤包就会被放电结束，非常的好，它可以睡一个比较长的午觉，我们也可以趁机睡。然后因为今天是第一次用新的相机跟新的收音设备，所以音有点爆，这点比较不好意思，下次调整下次，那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